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天我們將會教大家如何更換 MSI 筆電上的 USB-C 端口，從診斷到更換的每一步都會詳細介紹。首先，開始之前，確保你有一個合適的工具組，包括螺絲刀和撬棒。接下來，我們將進行免費診斷，看看你的 USB-C 端口是否真的需要更換。你可以將你的筆電帶到我們的店鋪，我們會提供專業的檢查服務。第一步，關掉你的筆電，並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和外切，這是確保安全的第一步。然後，使用螺絲刀拆下筆電底部的螺絲，輕輕撬開底殼，小心地將底殼取下，露出內部組件。第二步，找到 USB-C 端口所在的位置，通常它會與主板相連，並且可能會有一些固定的螺絲。我們需要小心地將這些螺絲拆下，然後小心拔掉 USB-C 端口的連接線。這一步驟需要特別小心，以免損壞其他元件。接下來就是更換新的 USB-C 端口了，確保你購買的替代部件是與你的 MSI 型號相容的。將新的 USB-C 端口對準插槽，然後輕輕推入，確保連接線也連接好。用螺絲固定好新的端口，然後再次檢查所有連接。完成後，將底殼重新裝上，並用螺絲固定。最後，連接電源，開啟筆電，檢查 USB-C 端口是否正常運作。如果一切正常，你就成功更換了 USB-C 端口。如果問題依然存在，歡迎聯絡我們進行維修。我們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。如果需要報價，我們會在維修前告知你，確保你了解所有費用。希望這段教學對你有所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